去开了这个旅行社，旅行社也挣钱。那另外有朋友还想去开旅行社，我说你千万别开了，卖一张机票就挣10块钱，啊，这个门槛这么低，你又没有优势，你会做的一定会做的很辛苦的，所以你这个天时地利人和不在那里，你门槛太低，啊，这是那个，啊，你比如什么项目叫做天时地利人和，就是你所在的位置，要这个项目的成熟度要达到了这个市场能够接收的程度，有就是出现这个市场了，这叫天时。如果没有这个市场，你产品再好你卖不出去。地利就是你在这方面你有优势，不管是资源不管是技术，你有这个优势，这是你地利。人和就是你有人帮你干什么，做任何一个事情你要问三个事情，首先你做什么，第二个你怎么做，第三个是谁来做，这三个事情你必须回答。所以人和就是回答的谁来做，你有这个人来做成这件事情。举个例子，就是我们做那个海豹油，啊，海豹油这个项目就本身存在着一个天时地利人和。为什么我们现在能够做得这么好？天时就是，首先我不管这个大的这个市场啊，就是现在回国的不像我们那个年代了，我们那个年代就是四大件这个四小件啊，就是电器买回去送给父母亲啊。现在国内电器比这些还好，大家不买了，有什么东西可以买啊？不就保健品吗？保健品是一个很大市场啊。然后呢，本身这边的人慢慢也接受这个保健的概念了。我当时2000年我读了一个加拿大卫生部出的一个市场调研，就是这边啊，其实加拿大这个保健品市场大概是80个亿，然后每年是17%的这个增长率，这是很不错的一个增长率了。那么我们的保健品明显是一个非常好的，我们的海豹油是非常好的保健品，这是一个天使的。地利就是说海豹是加拿大的唯一资源，其他地方都没有，你做不了啊，你美国没有海豹，你德国没有海豹啊，就是我们加拿大有，这是地利啊。人和就是说在这个我刚才没讲啊，在命那个生物医药公司的时候，我们是开始已经开始海豹油研究的，这一套东西我们都非常熟啊，我们也有一班的人来做这个事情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事情呢很快的做得很好啊，比人家做得快做得好啊。就像这种项目你一定要考虑一下这个事情。门槛高有发展潜力项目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啊。门槛，首先就是说你创业的时候你可以选择门槛高的，或者你做好了以后你慢慢把这个门槛加高。这门槛就是很多东西组合的了啊，一个就是说你的这个比如说企业规模，你企业规模大，人家再跟你竞争就非常困难了。你这个知识产权有没有专利保护，这也是个门槛啊。有很多因素在那啊，你的品牌啊，你品牌如果是大家认你的品牌啊，你像在温哥华，人家就认我们爱德牌海豹油啊，这也是门槛的一种体现吧。所以就一定要把这个门槛要足高，这样的话呢你会慢慢越做越轻松，而不是慢慢越做越辛苦，这个钱越来越难的挣啊，大家你压价我压价简直是没有几个利润。还有就是快点讲，就是这个服务和产品，这个是大家应该考虑的啊。因为我这人趋向于做产品，因为产品是没有区域限制的啊。我今天可以做产品，我可以到这个加拿大卖，我可以卖到美国，我可以卖到这个俄罗斯，我可以卖到中国，我可以大地方卖，所以我本人倾向的。但是也有很多是做服务的，有些做服务是做得很辛苦，因为它受这个区域限制。那么首先就是说这里是两个模式，两个这个比较经典的模式，就是你怎么启动这个事情。那么在5到10年之前，大家通常是采用第一个模式，就包括我在这个白俄经历，我也给他们做了另外一个制药公司，也是采取第一个模式，
第一个模式就是你有个技术，我们这些在座人都是很多都有技术的啊，有自己的这个一些这个小配方啊，或者是专利啊等等啊，有技术，然后你写一个这个创业计划，然后呢找一些风险投资，